求他的时候，我们就遇见碰着这 powerful 这一个属天的电流。这是伟大的发现啊！第三，一起，生命之灵的律乃是神圣生命赐我们的原则和自发的能力。这律是神圣生命所具有自然的特性和自由自动的功能。你就自然了，你就 relax 了。当我们坐飞机的时候，我很喜欢以前呢、啊、坐这个叫做什么 UA 啊 United Airline， 它里面那个 captain 啊一定会跟你讲一段话，其实他是录音的啦哈、啊。他说啊，这个各位，这个欢迎你们进到这个747了。现在最后一句我最喜欢 ，Now you can relax and enjoy。啊、就放松而享受。我们一个弟兄啊，家财万贯，还没信主的时候，他上飞机都是头等舱，他头等并不头号享受。他坐在那里啊，两手紧抓两岸啊，那发抖，这十几个小时，他就痛苦十几个小时。我们现在睡，他信主以后呢，哇，他跟我们去以色列的时候，我看他睡得还大呼嘞，原因就是他真的知道抓住的不是。不要背啊飞机的重担，要享受飞机飞行的律。很多基督徒虽然做了基督徒啊，你说快不快乐？哎呀，就很快就乐过去了，聚会快乐啊，过后就忧愁了。忧愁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不知道这个生命之灵有个律，有一个功能，有个自发的作用，有个自动的作用。所以我好喜欢倪弟兄，他是行家，倪弟兄没有用这些词来形容生命之灵的律，但是呢，他喜欢用一个词，你听过没有？他说啊，哎呀，行神迹不要勉强，是自自然然的，很多生命的改变自自然然的。哇，我每次看到自自然然赶快圈起来，我最不自然你知道吗？我以前真的是做人啊好辛苦，不自然，那我一看自自然然真可以吗？当时啊当道理当目标，但现在知道自然在灵里。当我被灵充满的时候，你就自自然然胜过脾气，自自然然。我以前听说脾气也不好，小时候啊我就坐在哪里马上后面电熨斗热水瓶赶快收掉，为什么？什么时候要发作，什么时候往后弹，不知道的。但是呢感谢主啊，自从我信了主之后啊，我变成我们全家脾气最好的。哎呀，我也没有特别改，就自自然然的。